住这儿不得花钱吗？要我说呀，现在还不晚，咱们抓点紧搬，就搬到新家去了。爸，先对付一宿，明天的事儿明天再说，我去办手续。不是，这就是来月买的楼啊，啊？能是来月买的楼吗？一点世面都没见过，这是个旅馆。那他上这儿来干啥呀？情况啊，肯定复杂透了。怎么的呢？来月，今天晚上非要住这儿。周围啊，还有一个大超市，货物啊都挺方便的，交通也非常便利，而且每天啊提供免费的早餐呢。嗯，行，坐着。老婆子，坐下吧。哎，今儿就住这儿呢。来人啊，厕所在哪儿呢？哎，这屋还真没有。你这出门左转弯走到头就是。啊，嗯，我都憋一道了，我得赶紧去一趟。你俩先唠啊。来月啊，这房子贵不贵呀？不贵，就是不贵，也不如咱家城里那楼好。别忘了啊，明天想着让我们搬过去。嗯。不过，不管怎么说呀，我还是喜欢城里。尽管今天很不顺利，没有啥事儿啊。你看那晚上啊，那街上。多少灯啊，灯火通明的，太好了。哎呀，哎，就是不知道啊，这一晚上的电钱谁拿呀？来月，我这问你话呢。那怎么了？我是说城里晚上的路灯一晚上的电钱谁拿呀？哦，政府呢？嗨，我还以为呀、啊，让城里人自己拿呢。啊，完事儿了？完事儿了。爸，妈，嗯，要没啥事儿，我先回去了。行，你们在这儿就对付一宿吧。嗨，行，你抓紧回去吧，别忘了啊，明天让我们搬过去。嗯，晚上别忘了把门插上啊。嗯，放心吧。哎。老头子，我看着来月咋有点不太对劲呢？啊？他能对吗？等会儿啊，我好好跟你说说，这趟搬家到底是怎么回事儿。还是去找找吧。不用找，一个大活人能跑哪去呢？大齐啊，要我说，能回来早就回来了，咱还去找找去吧。啊？哎，找找，咱都去找找啊！对，找找去，大齐，去找找去。啊！我这证人，好像算证人手里。哎呀，走吧，走吧，来，别走啊！哎，那个啥，能不能回去了他？哎，他能找地儿住下不？不可能，不可能。哎，拉倒吧，四处找找吧。哎，王总，大家都分开找一找啊。来人啊！啊，来月没同意你就搬了？你这是真的假的？
不是你来的道上，你咋一句都没跟我透呢？哼，我能跟你透吗？我跟你一透，回头这一路上你能给我好脸子看呢？啊，你指定悲伤。现在可得好，这悲伤都我一个人忍着。可不管怎么说，咱们总算是搬出来了，是不是？而且没有在乡亲们眼前现眼。哎呀，你现在没丢脸，那你知道那蓝月到底咋想的？哎呀，蓝月他个小王八羔子，他爱怎么想怎么想。反正咱们连锅碗瓢盆都搬出来了，他还能让咱们搬回去？不是，你现在这个情况。哎呀，老婆子，不跟你闹了，我去药房上个厕所。哎呀。你说你上厕所啊？你看这个眼像不像王红粉？你那叫王红粉在村儿。哎呀，我能看错吗？我说，可不是王红粉吗？是不是他？我的天哪，他咋跑这儿来了呢？哎呀，这把我吓的。这个厕所呀。不是，我说，你一会儿上厕所的时候，你绕着点儿，你可别跟他撞上。我还是先别去了。哎呀，我的妈！万一撞见王红粉，嗯，回头他跟村里人一说，这两口子，搬倒是搬到城里去了，是，结果搬进了招待所，那就丢大人现大爷了，非让人笑掉大牙不行。你这啥事儿啊？你说这是？哎呦，我说你行不行啊？不行也得憋着呀，不能丢人现眼。去看看，再去看看。王红粉，有没有啊？没找着啊。没看着。王红粉，那边都去看了吗？怎么了？这哪去了？这人怎么回事啊？没有。怎么了？不找了，哎，别，咱们再去找找。哎，走，再去找找吧。对啊，没事，出不了什么事。你别这样，再看看呗。你说，那你这是真去？干啥呀？那咱们也走吧。走吧，那就。哎呀，我一去，我看我爸在那这样的。我说爸，我说你干啥呢？他说你这样不容易能看见我吗？你别提了。都安顿好了吗？没呢。没呢？没搬过来啊？我让他们等我消息，可是他们没告诉我就搬过来了。我没领他们去新楼，给他们临时安顿在招待所了。招待所？嗯。那也不是办法呀。所以嘛，我就过来跟你商量该怎么办呢。玉飞啊，你看啊，既然已经来了，那咱们呢就让他住新楼。现在他们是新鲜劲儿，过了这个劲儿就好了。到那个时候他们觉得自己就不太适合城里边的生活，可能他们就要回去，那咱们就给他送回去呗，这也好说。并且他们回到村里边也有面子，最起码他们在城里边住了新楼了，是不是？那如果他们要住着开心，喜欢城里不想走了怎么办呢？来月，我不是不孝顺的人，我们可以给他钱，让他们生活得更好。可是，如果你让我整天面对着他们，我接受不了。现在城里很多人都这么想，不光是我，你能理解吗？能理解，但是他们已经来了呀，那怎么办？
听着，那王红粉好像回屋了，你赶快去，赶快去。不行。怎么的？那万一一会儿他再出来呢？那我能说好吗？安全起见，我还是再憋一会儿吧。哎呀，那你这，你得憋到啥时候啊？啊？最好啊。啊。是等王红粉睡觉了以后我再去。我的妈呀！哎，不对呀，怎么的？老婆子，干啥你？你说这事怪不怪？王红粉进城来，指定是找她老公啊。那是，她应该找到高大奇住的工地呀，怎么搁招待所？哎，老婆子，怎么的？你说，她会不会是跟什么人要搁这开房？你可别给瞎说。人那王红粉名声好着呢，我要不是怕他撞见我，我非去侦查侦查他不行。我说，你自个儿家在哪儿都不知道呢，你省点心吧啊！你说你，说的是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。对，哎呀，我说，你咋样啊？哎呀，行不行？难受。亲自去了，进去。哎呀，我说你老婆子，你咋又回来了？你说这人要倒了霉呀，什么事都干不成，连个厕所都上不成。这不，哎呀，不行，难受。我说，难受。老头子，你这裤子可是我给你新买的啊，这给你搬家穿的，你可别新房还没住上呢，一泡尿给浇了，那不吉利，你知道吧？那可管不了新的旧的。哎，你提提神儿，别住了啊！你净说废话啊！不提神的话，早出来了。哎，你快去看看，王红粉回来没？啊，行。来月，你看这样行不行？嗯。我们先租一套房子给他们住，然后再想办法。那是我亲爹亲妈。是，我知道，我也是为我们好啊。那你要有什么更好的办法，你就说说。那也只能这么办。哎呀，我就说嘛，让他们等我消息，等我消息，你就不听。哎呀！哎，我说，没回来呀？还没回来呢？他是不是故意的呀？哎，我说，不等了，赶快去，快去！哎，不行不行，跟撞上王红粉相比呀，我就憋着吧，我甚至我宁可尿裤裆里。哎呀，那我不管你了，你尿。哎呀，难受。哎呀，哎，咋整啊？啊？哎呀，哎，你这啥声啊？啊？我说，你不是这。真尿了？那可不咋的，憋不住了。你这个死老头子，你说踏实了，踏实了。白瞎这条裤子。哎呀，这两年能到哪去？
喂，王红粉同志啊，昨天过得咋样啊？啊，感觉不错呀。桂花啊，我都要死了。昨天晚上我一个人睡的。出啥事儿了？桂花，这帮男人太不像话了。你知道昨天晚上他们干啥去了吗？干啥去了？昨天晚上我来的时候他们都没在，我等了半天他们才回来。他们集体找小姐去了。找小姐？哎，别别，哎哎，王红粉，这事儿可不是闹着玩的，你弄清楚了吗？开始他们死活都不承认，后来被我逼急了，他们承认了。你说我一个人辛辛苦苦大老远的跑过来陪他，搞不起他找小姐。哎，你哭什么呀？你别哭啊！你在那儿等着，我现在就带人，带人去给你出气，好不好？你说说，这以后的日子可怎么过呀？你先别哭，别着急，等我去弄明白了再说啊！等着。不能吗？还有啥不能呢？小琴呐，哎，把我给你支的那招你跟他家说了没呢？这孩子自己的事儿总不着急。爸妈，哎，我走了啊。啊，慢点骑啊。好嘞。哎，哎，小琴，啥事儿啊？我爸说了，只要你们家呀、啊、悄悄把房子给买了，哎，说不定能原谅你们呢。啊啊，快给你妈说说啊。哎，看看咋样，顶一顶有效果吧？不能说他说咋样就咋样，对不对？你看他咋样？哎，这样也好啊，这样省心。不行，买了。再等等。什么呀，能省心就省点心呗。我告诉你，该省的心省，不该省的心不能省。来月啊，啊，咱俩家具那车呢？都搬完了，咱上车吧。好，好，我骑着。哎呀，怎么样，没啥东西吧？没没没，不管不管，一般还这么快。走。大齐啊，王红粉那边有东西没有啊？没有。啊？没有。那你再打电话问一问。打一个。嗯。高大齐，高大齐，高大齐。哎哎，他。
们咋来了？哎妈呀！你说呢？不是你把我们给逼来的吗？我问你，你们出去放松找小姐的事儿，是真的吗？爸，这啥事？就为这事儿啊？别嬉皮笑脸的，我问你是不是真的？没有的事儿，没有事儿。孙永维呢？孙永维，在这儿啊。他们去放松，你去没？我去了。但是啥也没干，对，不像你们想象的。是，谁信呢？谁信呢？啥也没干。你们不信？你说这话谁信呢？啊，孙有为，你对得起我吗？你对得起我吗？这也不是你上回带我看新房的那个地儿啊？不是，那个咱家那边装修完了，现在屋里边都是味儿。啊，过一阵儿是味儿散了，咱再搬过去啊。昨晚上工人把东西都搬进去了。就这小平门还有玉米地，这不是城里呀、啊？不是城里，那不能看见楼吗？都。蓝月。啊。这跟咱家差不多啊。我还觉得不如咱家呢。不是，就临时在这住几天。那咱家新房那个味儿什么时候能跑完呢？快了，快了啊。蓝月，我最不乐意听的就是这俩字儿，你能不能换个说法？咱说快也快啊，还是一个意思呀。行，来个电话。您看看看去。哎，老头子。喂。啊，干起来了。这什么玩意？你等我马上回来啊！好嘞，好嘞。什么玩意儿这？爸啊，那个工地有点事儿，我得回去一趟啊。行行行，那你赶紧去。那你两天拾掇吧啊。去吧，慢点开啊。啊。
看你坐在五十号缝，我也不知道你要干啥，就气气你。气我们干啥呀？啊，我们领着孩子在家过日子容易吗？你们这样的，凭啥呀？这是，怎么回事？凭什么？哎呀，主任，那真没这事儿啊！你干啥呢？这是都让抽我呀！臭不要脸！你冤枉！八大奇，哪位是八大奇？我是八大奇。有你的信，下来签收一下。信。快。不是。三字。谁给写的信呢？啊？男的还是女的？打开呀！你看你紧张啥？来，大伙一起看看，哪个小妹啊？哎呀。啊？检讨书，尊敬的杨大主任，您好。通过您的批评，你吓我！你动手啊！你想干啥呢？啊！你动手干啥呀？干啥呀你？我干啥？说你干的好事儿，啊！你干啥了？你干啥？用不着我给你念出来啊！啥呀？念啥呀你？你把那玩意儿给我，那给我！你走，我给你念，你听听啊！你们大伙都听听，你真是个人呢你！检讨书，尊敬的杨大主任，你好。通过你批评教育，我深深的认识到自己的不足与错误，具体有以下两点：一，放松了对自己严格要求。没有以一个村干部的标准严格要求自己，把自己混成一般群众，不，连一般群众都不如，你就不如，我告诉你。例如何小丽，何小丽虽然斤斤计较，贪图便宜，但是没有作风问题，看看你啊。二，不能抵挡诱惑，修炼的不到家，不到位，不能做到拒腐蚀永不沾，坐怀不乱，对毛某某心怀叵测。鬼使神差给人买了一条红塔山香烟啊，幸亏被你及时制止，差点酿成终生遗憾。你们听听啊，真是一失足成千古恨呐、啊！这一点不如李亚米啊？谁？李亚米虽然与老高肩并肩走得很近，但是心里却始终跟老高保持着距离。李大米是我学习的榜样，下一步我要严格要求自己，向好的村民学习，远离男人，抵抗诱惑，为我们村的和谐快乐做出新的更大贡献。王红粉，你给我说怎么回事，你自个儿说。那上面不说清楚了吗？我也没咋地，也就买条烟没送出去。我知道错了，我也没咋地呀、啊。没咋地，俺们啥都没干，你都做这样事儿，你他妈烟都给人买。你等会儿，你等会儿，李亚米呢？我找我媳妇儿。是不是？李亚米给我出来！李亚米，干啥？李亚米，你别激动，完了，是我了。你别激动，李亚米，你跟那老高咋回事？咋回事？老高，那我不咋认识。就他心里写的老高。就你这么见的老高，那心里都说了，我俩没啥事儿，你别瞎想。就行，我们别瞎想，你们都瞎想是不是？你都肩并肩了，我还不瞎想？说几回？没有什么呀，有话好好说行不行？好好说，王老粉，你拿我血汗钱养小白脸，你是人吗？笑的吗？笑的吗？别闹了，行不行？杨桂花呀，杨桂花。你还当村主任，这就是你带的队伍？就是。你还怀疑我们？怀疑怀疑你们自己吧。听我解释好不好？有什么可解释的？我啥也没做，那不都向组织认错了吗？你不都写的清清楚楚的了吗？你干嘛呀？我大姐，我真的啥也没做，你相信我。高大姐，这封检讨书是真的，我承认，我也给你作证，王红粉确实给人买了一条烟，红塔山的，但是他确实没送出去。
王水，高淑丽确实约过李亚米出去走，可是我跟王红粉在跟前，我也向你保证，我拿我人格做担保，他们确实一点没对不起你们，没做出半点对不起你们的事儿，你们能相信我吗？行了，没有这封信还好说，有了这封信，你们还能说什么？工期不能耽误，走，干活去。听我解释，快点，快干活！你等我回家去。走，再给你算账。高大齐，你等着，请你们相信我们。真行，你等着，李亚敏。有为，大齐，大齐。行了，咱们别在这站着了，都回去吧。说说话吧，行不行？太闷了。小米儿，说话。说啥呀？本来是想收拾他们的，还让他们给收拾一顿。你说，这回可让他们抓住把柄了，这以后可咋整啊？都怪我。我要不写那封检讨书，就啥事儿也没有了。都怪我！别哭了啊，这跟写检讨书没啥关系，关键是那条烟，你要不买烟，就啥事都没了。所以是那条烟干啥呀？你买烟干啥？红粉，你说你写检讨书，你就写自个儿的事儿呗，你干啥？非得把我带上呢？不瞒你说，当时把大翠儿也给带上了。后来我一看他检讨写太长了，给删了。幸亏你没带我呀，这你要把我给写上，那我就死定了。行了，哪有那么严重啊？多大点事儿啊，还至于把命搭上啊？我现在在想，他们能去找小姐吗？这事谁好说呀？王叔让高大齐亲口说的，那还能有假呀？这帮傻老娘们，这可咋整？师傅，你在那乐啥呢？哎呀，谁要有这事谁能说呀？那你咋知道呢？那你有啥体验呢？我没体验，我要做了，我肯定不说。二姐，幸亏有你媳妇那封信，不然今天咱们这事儿啊，还真没法收场。照你这么说，我媳妇出这事是好事，咱还得喝酒庆祝呗。看看你又急了，别总想你媳妇那点事儿，不就是给小孩买条烟吗？那又没送出去，多大点事儿？啥嘛，多大点事儿啊？那叫精神出轨，还多大点事儿？哟，精神出轨？如果这事儿算精神出轨的话，你说咱们哪个没精神出轨过？我没出过轨。别不承认了，听你剧团员讲课的时候，看你看的哈喇子都快淌出来。我哈喇淌出来啊、嗯？你们看着了？你瞒不了我。哎，不过你媳妇儿那个文采倒是不错的。我跟你说啊，再提这个事儿，别说我跟你们急啊。还老急呢？这不都这样式儿？对，师傅说的对，我也觉得是这么回事儿。干这事儿应该是偷偷摸摸的。也不能大伙组团去呀、啊，是不是？是啊，是啊，是那个，这不是光彩的事儿。我给有为打个电话问问。不用免提了，大伙一起听。啊，好好行行。
杨桂花，来坐着打，坐着打，坐着来。桂花，有为，你跟我说实话，你们昨天晚上都干啥去了？干什么去了？现在我真不能告诉你。不过我可以负责任的说一句，我们没去干坏事。真的？真的。好了，相信没啊？相信吗？我哪知道啊？你说咋的？那咱咋办呢？咋办呢？你们听着了吧？俺家有人说了，他们肯定没干坏事儿。家有为可从来不撒谎，咱们是不是冤枉他们了？太是冤枉了！是啊，我就说嘛，那参加大志也不是那样的人啊。人家傻呀！来劲儿了，老爷们也不能这么做。桂花啊，我就奇怪了，你说这份检讨书咋就变成信寄给高大齐了呢？谁干的？能不能是你家小豆啊？那孩子看不上我，咋那么歪呢？肯定不是我儿子干的，这字儿也不是他写的呀，指定不是你儿子写的，百分之百不是。得查你，得查你，这给揪下来，这太算了，你说你说都认一认，谁认识这字儿？都认一认，互相传，都看一看。太损了。刘总，找我来啥事儿啊？你今天上午那些女的过来闹，怎么回事儿？是是为这事儿啊？你看你还笑什么呢？哎，刘总，我跟你解释解释啊，就是今天咱村那帮老娘们到城里去购物，购完物呢，王五伟的想高大齐了，完就给高大齐打个电话。那当时呢，高大齐没在，是王水接的。王水说，高大齐去找小姐去了。王五伟一听，当时就急了，回去就跟那个咱村那帮老娘们说了。那帮老娘一听也都炸了，所以就到跑到工地来闹来了，没啥大事儿，让我给劝回去了。你这不误会了啊？就是误会嘛。你这么一误会，你这么下去不耽误工期吗？不，刘总，我跟大家都嘱咐了，这工期肯定不能耽误。那行，那还有啥事没？刘总，行了，没事了，以后别那么闹啊。哎，那好，那我走了啊。影响多不好。哎呀，这个时候刘本好在城里边享福呢。你这喝着茶水乘着凉，也不比他差。那能是一个滋味吗？那在城里边喝跟在乡下喝能是一个滋味吗？坐在地下喝跟住在楼上喝那能是一个滋味吗？你呀，永远不知道这种滋味。你是想坐在高处喝是吧？明儿咱在这院子里立个电线杆子，你上那杆子上面喝去。那不把我屁股戳个窟窿啊？你真的真的。哎呀，还是刘本豪好啊。三楼。你是不是又惦着何小丽那房子呀？哼，他家就是给我买楼，何小丽不亲自来请我，我都不去。话说回来了，他不还没买呢吗？人家闲的呀，还来请你呀？嘿嘿，你看呢，早晚有一天他来请我。哎，你干啥去啊？出去转一转。你别再给我惹祸。哎，